感谢观众朋友的支持，收视突破5.40，多情将献上最诚挚的告白，由多情城市卡斯门所主演，多情我 love 你之歌。Why you love you, I love you. Why你Why你 I love you. 是撩妹耶！你被撩到了吗？我是没跟小生。大姚，你喝醉了吗？直接丢掉了，这女儿不要了，要不看这些。从早上9点到我又破我人生很久的记录，终于能够体会站在顶楼的恐惧感，哭到头痛，哭到没眼泪，到妆都没了的感觉，但是理工真可以。原来编剧是你。大家一定要看。多情城市。